随着我国人民的经济条件和生活水平不断提高，现在买车的人是越来越多，而随着买车的人以及车的数量不断增多，对汽车感兴趣的人也是越来越多。尤其是男性朋友都说没有男人不爱车，车就是男人的第二情人，而很多男人的梦想就是有一辆超级跑车，例如非常炫酷的兰博基尼。但是设计的如此酷炫霸气的兰博基尼，颜值却毁在了车头的这个地方。前几日在网上有一段视频火了，视频中的主角是一辆非常炫酷的碳灰色兰博基尼，敞篷版大牛 Aventador。 这款车想必了解汽车的车迷朋友们都知道，是兰博基尼现在主销旗舰车型。作为旗舰车型，性能自然是不用多说，搭载了 V12 发动机，两秒多破百，外观也是炫酷到了极致。充满攻击性的标志性兰博基尼设计语言以及那令人着迷的剪刀门，然而就是兰博基尼的外观如此霸气，但都毁在了一张车牌上。而也正是这张牌照让这段视频火了，因为挂上牌照的兰博基尼简直丑出了新高度。由于兰博基尼的车头并没有设计挂牌照的位置，所以车主只好把牌照粘在了车头上。且不说蓝色的牌照本就和车头以及整车颜色格格不入，光是低趴光滑的车头上贴一块牌照就已经丑爆了。不过也没办法，毕竟设计师当初只管造型了，怎么帅怎么来，却忘了给车牌有个位置。